神造的乡村，人造的城市，珍惜每个生命的存在，去感受上天的好生之德。环境就是民生，青山就是美丽，蓝天也是幸福。乡村消失殆尽的那一天，就是中华文明的火种熄灭的那一天。人类必须尊敬自然，建设文明的生态村，全世界普传开来。其实每个生命都是了不起的，每个人都很重要，每个人都会带来变化。大道广行，大道广传，才能够真正促进这个社会的和谐。各位亲爱的家人，全世界的兄弟姐妹们，大家好。好，我一开始喝几口水，当我在喝这些甘醇的山泉水，我内心就是充满着感恩，是用感恩的心在喝水。当我在饮食吃饭的时候，一样都是用感恩的心在吃这些食物，感恩这些食物来养育我们的生命。所以希望大家重新认识，是大自然在养育我们。当人类能够深刻体会到大自然是养育我们，大自然是我们大家的母亲，不是知见，而是真正的去体会到，我们的各种作为就会跟过去不一样。现在我们继续来和大家进一步探讨，大自然与我们生命有何密切关系。现在我们要聚焦。上一堂是协助大家重新认识大自然，当然这一堂课也是重新认识大自然的下集。我们现在要聚焦，进一步要去了解，地球是我们的母亲。10几年前我们就一直在倡导这方面的观念，也协助大家具体去理解。有的人他看过这个课程之后，他觉得这样这我懂了，我知道了，地球是我们的母亲，我知道了。但是立缘对境，在日常生活中呢，还是一样回归到原来的那些观念之见。
因为人被过去的观念之见经常熏习的根深蒂固，所以还是一样，知见归知见还是不容易真正去改变我们的心态，然后重新去对待。这是因为我们的体会深浅度有关，所以希望大家不是用头脑之见在听，而是真正用我们清净的心灵来听，来体会，用我们的生命来体会。所以你要学这些课程，要学《道德经》的课程，这个都要用清净的心灵来体会，不是用头脑之见。好，现在有一个观念，之前已经跟大家讲过，我们现在再稍微看一下就是这种弱肉强食的观念，让全世界进入疯狂的恶性竞争，而这种观念呢，让人类变成无止境的一直压榨地球，把地球认为它就是个矿物，它是无情的，它只是提供人类所需的各种资源，人类是地球的总管，人类掌控全球。事实上那是人类认知的错误，认知错误之后，结果形成世界的主流教育出了很严重的大问题，把人类导向人类是至尊，所以要以人为本，万物为我所用。像这样的话，这个真的认知的错误，导致人类用错误的心态一直在残害压榨地球。像这样的话，这个就是没有未来性的发展，它会导致后面的灾难不断。所以人类如果没有及时觉醒，没有及时改变的话，后面的大灾难会一直的陆续爆发，全世界的大灾难会陆续爆发。所以为什么霍金博士提到人类要重新再教育？这个就是如果人类没有重新再教育，就是会一直的啃食破坏地球，因为那个认知出了大问题。世界各国都一直在强化各种术的教育教导，让你具备很多的知识、专业知识、技术，结果呢，这些专业知识、技术是不断用来啃食地球的资源，压榨地球资源，以提供更多的资源满足人类的所需。事实上，这个就是没有未来性的发展，这种方向会导致后面的灾难不断。所以希望人类能够听得进霍金博士的逆耳忠言，不要再冲下去了，不要再盲目的冲下去，因为他已经都提出警告，如果人类没有觉醒的话，我们所发展的科技、科学技术将可能毁灭人类自己呀。所以人类必须要重新再教育。所以希望大家重新来用心灵来探讨，来学习《道德经》妙解里面的这些智慧，老祖宗留给我们的高等智慧，真的这个将来可以利益全世界，也可以化解全球性的重大危机。所以现在我们缩小范围来到，希望大家具体的去体会，不是用头脑之见用我们的心来体会，地球真的是我们的母亲吗？前面3堂课已经有跟大家讲过了，希望大家重新来认识生命的形态，不要用过去那一种界定什么才叫做生命，什么才叫做动物，那个都是很狭窄，很狭窄。我们要重新来认识生命，它千百万种的生命形态，虽然表象不一样，但是万物呢都是有情有灵，植物、动物、山河大地、流水都是有情有灵的。好，我们现在来看看这个是血管里面的红白血球。你看这个不管是红血球或是白血球，要知道它是不是一个生命体？是不是？大家要了解虽然在我们的血管里面，但是一个红血球，一个白血球，它本身就是一个生命体，它可以单独去做它的工作。但是要知道，红血球、白血球，它有没有人认为的那个眼睛、耳朵、鼻子？没有这些啊。但是它的生命，它就具有识别能力。它的生命就具有识别能力，知道
它要到哪里去做什么工作。红血球有它要扮演的角色，输送氧气进来，再把二氧化碳废气排除出去。他知道他要做什么工作，然后要到哪里。再来呢，白血球他知道他要做什么工作，它是身体里面的免疫系统。当他觉察有异物入侵会危害身体的时候，当白血球它侦测到有异物入侵可能对身体会有所伤害的时候，它就赶快起作用，去围堵那些所谓的病菌异物。所以我们要知道每个虽然小小的红血球白血球，但是每个血球它们都有它们的识别能力，他们都知道要做什么。再来我们再看看我们身体里面有很多的组织，骨头、皮肤、肌肉，我们现在要把它缩小到里面的一个细胞。结果你从这个细胞来看你看光是一个小小的细胞，它本身就具足非常复杂的功能。这里再把它解剖开来一个细胞它本身竟然像一个小国家，像一个机构完整的一个小国家。它里面有所谓的施政单位，也有工厂，也有排污系统，也有警察系统，它里面都有一个小小的细胞。我们身体有多少的细胞？所以像一个细胞，它本身它就具有这么齐全的一个功能所以希望大家真的对生命要重新来认识。来，我们现在进一步再扩大。所以我们以前对地球的认知认为地球它只是个矿物不是的。我们现在重新来认识地球，它就是一个神圣的生命体。地球它是有机神圣的生命体。如果地球它只是个矿物，它没有生命的话，这个地球上不会有人类，不会有各种动物植物，因为它是一个活生生的生命体，所以我们才能够存活。地球上面有很多的流水，这些水是母亲体内的血液液体液态。所以我们每天在吃的食物，不管你是固态液态，要知道这些全部都是天地父母化育出来的食物来养育我们。小时候我们吸妈妈的奶水，现在长大，你我他都长大了，我们没有这样的情况了。但是要知道，大家好好体会一下我们每一个人，你我他，每天都在吃，都在吸天地父母给我们的养分，直接吸地球母亲的奶水。这看起来好像是个比喻，但这些都是实相你我他，你每天所吃的所喝的从哪里来？从哪里来？你要追溯到那个源头，都是大自然在供应不管是水分、食物也都是大自然在化育在长养所以我们要去体会到，这个不是宗教信仰，不是迷信，它是事实存在，只是我们的认知有没有到位。来，我们现在再来看请大家稍微做一个联想。这张图大家可以看到，可以体会到，这个人体里面有很多的血管，血管里面有很多的血球嘛，这个大家都可以了解嘛。那现在请大家做一个想象联想，现在把整个地球，你就把它变成为一个人的身体，整个地球就变成一个人的这个身体，你我他就是这个身体里面的红血球、白血球。大家这样联想那我们现在来看，如果我们的视野没有打开，
我们的心胸度量视野没打开的话，你会像这个血管里面的红血球，它每天在这个血管里面跑来跑去，它会认为我才是动物，这个血管壁它是不动的。相对于红血球、白血球来讲，因为他觉得那只是个道路，它只是个管道，是我在动，它没有在动。相对于血球这样的位置，如果我们的视野没有打开，我们就会像一个红血球、白血球这样种视野，认为我在动啊，那些道路，血管壁它们不动，所以他们是无情的啊！我是动物啊，我能够做什么？像白血球，我又能够变形，不断的变化各种形状。你看我神通广大，我多厉害！人会变成因为视野的狭窄，看不清实相，结果会产生一种错觉。这种错觉让他认为这个是真理，我会动来动去，我才是动物。那个血管壁它不动，所以它是无情的。进一步呢，我要啃食它，破坏它。人类对于大自然的认知，现在变成这种情况，认为山河大地是无情。如果大家好好体会我们在马路上走来走去，或是开车来回，就像这个红血球、白血球在血管壁里面走来走去。你现在觉得山河大地没有在动啊？对，那是相较于你当下的视野情况，就像红血球、白血球在血管里面，它看不到整个外面的身体是活生生的，整个身体是有机体，它看不到，它只看到它的视野角度，所以做的论断，所谓的科学判断论断，认为它才是动物，它是万物之灵。那这样的认知正确吗？是错误的。所以很多人认为人是万物之灵，人很厉害，人类怎么样这个山河大地这是无情，土地是无情，青山绿水那当然是无情，他们不动，我们才是动物，我们才会动。就是这种认知让人类呢认为，那他们因为是无情啊，但是他们有很多资源啊，所以我们可以啃食它，破坏它，压榨它，然后拿这些资源来应用。这个就像身体里面的这些红血球、白血球，它的意识错乱，认知不到位，但他不知道，结果呢，他在啃食、破坏这些血管壁，啃食这些皮肤、骨头、肌肉，啃食身体的各部分，这个就形成什么症？癌症啊！癌症啊！那个癌症就是那些细胞它已经认知错误了，结果回来，当然他认知错误有他认知错误的原因，然后他现在形成在啃食破坏身体的组织。来好好体会如果人类没有觉醒上来，没有提升上来，人类继续再把山河大地认为它是无情的，一直在啃食它、破坏它、污染它、破坏它。人类像这样的这个心态，就像是地球上癌细胞的这种情况。所以大家好好体会，如果是没有生命的这个肉体，你看这是大体老师，这是医学院里面学生他们在实习的这个大体老师。如果他现在没有生命了，里面的红血球、白血球还能不能动？能不能？大家可以很清楚知道，不能动。里面就算有受精卵，你把它植入进去，它也发育不了。受精卵就像种子，你把种子你放到里面，它是没有生命的话，它就没办法化育。所以大家好好去体会，我们播撒种子到土壤里面，土壤会把这些种子逐渐的化育出小苗，开花结果。那是因为土壤它是活的，它是有机生命体，
所以这方面，这个是人类的教育要提升上来，真的不要把这些土地认为它是无情的。文明生态村要能够真正经营得好，就是所有的村民大家对于这些要有相当的认识。当他认识到位之后，他就会知道生态环境这个都是在养育我们，土地是有情，所以他去耕种就会用欢喜心去耕种。而这些呢，已经是超越你可以给我多少量产，你可以带给我多少金钱收入，已经是超越那些层次。人类不能够压榨地球母亲，真的要尊天敬地，爱护地球，保护好地球，我们就能够衣食丰足。好，所以真的这个就是人类教育要重新提升上来，这是非常重要。不要把这个当作那是迷信，或是这个只是课外随便讲讲。希望世界各国的主流教育能够把这个放在核心，让人类重新认识，真的地球它是活生生的有机生命体，大家要赶快保护它，守护它，爱护它，人类才有美好的未来。这就是人类能不能有未来，人类能不能提升上来很重要的关键。在《道德经》51章里面，这一章就是要跟我们介绍什么是天地父母啊。你们手中所拿的这本书里面也都有这方面的叙述。现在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只有简短的跟大家点到为止的介绍，让大家体会。原来《道德经》里面它有很多的章节都是在帮助我们了解人与整个大自然的密切关系。大自然它是活生生的，土地、山河大地是活生生的。人类要重新来认识，认识之后，你就会自然的懂得尊天敬地。懂得尊天敬地，这个不是迷信，这是认知的到位，认知的深入。懂得尊天敬地之后，人类他自然就会保护好生态环境。农耕他也会用友善型的方式来耕种，就像一个浪子回头，浪子回头他就懂得孝顺爱护这个家庭。所以这个是《道德经》，它有很多章节都是在告诉我们人是怎么来，人是靠什么在养育。像51章这里一样都有提到道生之，德畜之。道生之讲的就是皇天，就像我们简单来理解，就像虚空中有太阳，虚空中有无限的能量，太阳又释放出能量来让地球万物可以化育，可以长养。如果这个地球上的所有人类植物如果没有太阳的普照，地球上所有植物动物能不能活着？不能活。所以要知道这什么叫做皇天？那个不是迷信，是太阳跟虚空。所以我们不要盲信，不要迷信，但是要把这个要正确认识到位。再来呢，有名万物之母，有讲的就是整个太阳系。太阳这方面我们把它称为皇天，它一样普照万物，天同覆盖。阳光有没有同样的普照整个山河大地？有没有？天同覆，平等对待。所以植物它就可以陆续开花结果。德畜之就是地同载，承载啦，这是厚土51章这里讲的就是介绍什么叫做皇天厚土，然后让我们大家可以清楚的了解，原来地球它是伟大的母亲，它是有机生命体，我们要爱护它，我们要爱护它这个都是实相。你看地球母亲在化育各种食物，这些它是实相存在天地父母化育万物，养育子女。可是为什么一般人看不出呢？所以这个就是人类的视野要打开，这个是无字天书，
上面这个图表，这个农村还有这些田地，这个它本身就是无字天书，没有文字，但是它清楚的在告诉我们什么是天地父母，什么叫做道化育万物，大自然天地在化育万物，这个都是实相存在啊！不要盲信，不要迷信，但它是真理实相。问题是我们有没有去读懂它？读不懂，我们就还在抱怨，还在破坏；读懂了，我们就感恩，而且呢，你会珍惜爱护。所以我们的生态村都让各方面的年轻人，你过去没有接触过、没有学习过农业的，也欢迎你来见习来学习。但是他们到生态村去工作之前，他们都有上过课程，上过课程之后，他们认识提升上来了，所以他们就会用欢喜心来耕种。他们用欢喜心去耕种，看到这些食物，看到这些植物一直的这样化育长出来，他们会分享那些成果，他们内心里面都会很喜悦。所以你看这些年轻人为什么他们乐意到生态村来工作？一般农村现在都被认为是落后的地方，剩下一些老农民在那里耕种。但是为什么我们的生态村会有很多年轻人，他们都要愿意留下来？因为他们就是体会到，原来山河大地是有情，原来地球是我们的母亲，原来土能生万物，地可化千祥，原来这是真的。当他们实际去耕种之后，看他们所种下去的一天一天的成长，后面开花结果，他们都能够所谓的真的体会，真的证明。而这些呢，一方面你越做越快乐，越种越健康，而这个不是用有形的多少金钱去衡量啊，它是超越那些层次的。是以万物莫不尊道而贵德，这句话就是万物莫不尊天而敬地。来，这一章请大家一起朗诵一遍。好，起。万物之所以能成为万物，都是因为道生和养之物，所以万物自然尊天敬地，尊道而贵德，犹如孝顺父母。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在生态村里面到处都会有一些比较明显的标语，一方面也让大家可以去印证亲证，一方面让大家逐渐的去读懂这一部无字天书，活生生的大自然，它充满了启示，充满了智慧，充满了慈悲大爱。人类真的读懂得它，人类自然就会自动自发的保护。所以什么叫做道常无名途？你在生态村里面，你最能够具体的体会。所以当他们越深入了解，他们就自然让升起感恩的心呢。有食物可以吃，他们就有丰收，有食物可以吃，大家都会有一种欢喜心、感恩的心。这一句话，这是51章很重要的一段，来，请大家一起朗诵一遍。好，起。生而不有，为而无事，长而不宰，是谓玄德。天地父母道，生养万物的特征特性。生养万物，众生，而没有要占为己有，有很多成就万物的德行，但没有丝毫自傲，自恃己能，长养万物，但不畏惧主宰，让众生自由选择，自由发挥，如此无我无私、无主宰力的伟大品德，只能用玄德来形容。这是在《道德经》51章，这一章老子就写出这几句话。
他观察到的大自然是呈现出来那一种特征特性呢？生而不有，为而不恃，长而不宰，是谓玄德。这个就是天地大自然呈现出来的特征特性。那这里要启发我们什么呢？我们每个人的先天德行，我们的清净心灵跟这个是一样的。如果我们有私心，有贪心、痴心、勾心斗角之心、嫉妒心，那表示我们没有用我们真正神圣的生命在运作，我们是被自我意识所误导。所以老子要我们法天则地，要让我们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道法自然。总结起来就是人要向大自然看齐学习。那大自然呢？你看它这个无字天书，但是它呈现出这么高的智慧。当你真正用心灵去解读，当你用心灵去体会，你就会所谓的见贤思齐，你的心胸度量视野都会逐渐开启。这就是我们要读懂无字天书，大自然它都以身作则，在启示我们。如果我们没有用清净的心来体会、来体悟，我们用头脑之见，会被我们过去所熏习的自见所障碍，你没办法真正读懂它。如果我们能够用清净的心来体会、来品尝，你就会体会到，哇，原来这个大自然它是无字天书，但是它是以身作则，在示范，在示现。你真正读懂它之后，你就会所谓的见贤思齐。你看到原来天地父母化育万物是生而不有，为而不恃，长而不宰。哦，你会启发出我们内心那个神圣的生命会被启发出来。你的生命的所有的潜能、明德，这个明德，你会因为你所谓的见贤思齐，人法地，地法天，然后到后面人懂得向大自然看齐学习，你那个高等的心灵品质就会逐渐的启发出来。从此你所做的跟过去的那个思想格局会不一样，那一种慈悲大爱之心跟过去也都会不一样。这个就是生命的蜕变，你会从三次元的这一种水平提升上来，超越突破上来。所以这个就是要学会读懂无字天书，学会读懂大自然的大智慧啊！这个不是想象啊，不是迷信啊，是它真实的存在，只是我们有没有读懂它而已。所以要学会读懂无字天书。